主料鸡蛋两个，低筋面粉40克，辅料糖桂花、黑加仑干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鸡蛋两个打入盆中，加上糖桂花，用打蛋器搅打至发白，出现泡沫，筛入了低筋面粉和蛋液，搅拌均匀，再开启电动打蛋器，继续用电动打蛋器搅拌，直至蛋液粘稠，提起打蛋器才能挂出，纹路不消失。倒入模具，撒上黑加仑干，上下火180度20分钟。烹饪技巧：一、筛入面粉后一定要先搅拌匀，再启动电动打蛋器，不然面粉会飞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